张拿铁今天第2次去幼儿园面试了，面试的结局把所有人都整懵了。大家知道，张拿铁因为不会说英语，上次被双语幼儿园无情拒收，在人类混血儿发展史上刻下了一个烙印。这个事儿呢，大家都很急，只有孩子他爸不着急。这次是大胖媳妇找的幼儿园，就在家楼下。他说啥幼儿园都一样。温蒂听说孙子上次被拒绝，非常不服气，今儿个一定要一起去。但是温蒂不知道，这次我们面试已经换了学校了，他以为是2杀上一个学校呢，所以劲儿贼大，摇人摇来4个，进屋直勾的瞅着老师，那种感觉就是，你看我们都长这样了，你还不相信我孩子会说英语？但是我在教室外头观察一会儿，我发现了这个幼儿园呢，他自称是双语幼儿园，就一个外教，还是个俄罗斯人。我跟这个朵夫斯基先生啊聊了一下天，我发现他英语水平其实跟我爸爸没差多少。我就问老师，我说那俺家拿铁去的这个班级主要是说什么语言呢？老师说这个低龄小班呢，现在就1个学生，加上你儿子呢，一共2。这个班级最后到底说什么语言呢？那就看这俩孩子哪个性格强呗。我望向窗外那个跟张拿铁同班的乌兹别克斯坦女子，我已经能看到她不出3岁满嘴铁岭话的样子，满嘴铁岭话的样子。温蒂给拿铁恶补了一整天日常英语啊，临时抱佛脚。早达也一直给拿铁小技巧，告诉他弟弟如果忘词儿了就说 you know yeah， 这俩水词儿就能马虎过去。老师都要进屋了，还在恶补，我在外边看着我都有点心疼了，我得赶紧买点好吃的犒劳一下孩子。平时一给拿铁买啥吃，总被他奶奶无情分享。这次中秋我在抖音商城给他买了谢太太大闸蟹，因为外国人他不会吃螃蟹，还有各种团圆礼一键立减，赶紧左滑进抖音商城或点击评论区送超值好礼。面试环节到了，张拿铁这阵势这排面。但是我跟你说，语言这玩意儿啊，真不能死记硬背。这是张拿铁的面试 solo。My name is Jane. My 话 is Jamie. 不对，My 话 is 吴中女。I don't you. My 妈一直开眼。You know. 哎，我出了哦耶！联系处女。You know. You know. 也去。我大哥哥。没想到的是哈，张拿铁这驴唇不对马嘴的英语演说，外教还没等他说完呢，居然高度赞赏，非常棒 ，amazing， welcome to our school。我一看那外教满脑袋是汗，我发现这外教他其实懵了。外教肯定寻思这孩子长得英语肯定没毛病，他后边站的一排人，那家庭背景英语更没毛病，那他肯定是没错呀。我听不懂，那肯定是我的错呀。张拿铁被一顿夸也懵了，不都说我英语不好吗？但是面前这个男人他夸我英语好啊，那他长得英语肯定没毛病啊，他肯定没错。别人听不懂，那就是别人的错。温蒂大胖媳妇和我俩小姑子更懵了，哪里有 amazing 啊？为什么我们说英语的人听不懂啊？于是2个都不会说英语的老外在说英语的问题上就这样认可了彼此，而那些真正说英语的人开始质疑自己的英语了。走的时候问大胖媳妇，我说你担心你儿子英语有俄罗斯口音不？大胖媳妇说，我更担心那个乌兹别克斯坦女孩的铁岭口音。铁岭口音。张拿铁到哈尔滨玩的时候，吃鱼被一个大鱼刺给卡了，下了诊所的手术床，说的第一句话是啥？你们谁也想不到。我们前2天不是去哈尔滨玩去了吗？我到那儿我一刷手机，我说哎，刘亦菲现在也在哈尔滨呢。此刻哎，咱说不定能偶遇呢。张拿铁问谁是刘亦菲，我就给他看一下刘亦菲照片，他认识。其实张拿铁老看刘亦菲，我在家我前一段时间老看刘亦菲的电视剧嘛，张拿铁老跟我一起看，爱看。所以张拿铁一听说刘亦菲在哈尔滨，他十分激动，高兴坏了，问我刘亦菲就在这儿呢？我说对呀。他说那咱别在酒店待着了，出去找刘亦菲去。我就在酒店跟他忆起了一些往事。我说你知道吗？你爸当年刚认识妈妈的时候，审美畸形，说刘亦菲没有你妈好看，给张拿铁听懵了。这长得多带劲呢！这大高个多好看呀！我喜欢。然后我们就出发了。张拿铁说他今天一定要在哈尔滨找到刘亦菲。我说街上那么老多人，你咋确定哪个是刘亦菲呀？张拿铁没吱声，他也觉得不管咋说得有个照片，有个参照物，因为在他心里，大波浪头发、长得无比美丽的女子就是刘亦菲。于是离开酒店的时候，心生一计，把酒店客房服务的卡偷走了。于是我们在哈尔滨玩的所有的景点，因为小达在加拿大待过很长时间嘛，所以他特别喜欢这种有冰雪的城市，很享受。而张拿铁一心只想着另一件事儿。其实是刘亦菲吗？保安都看懵了，因为张拿铁特别像一个拿着传单拉黑客的黑导游。我们受不了了，一把他抱走了。他双脚离地了，张拿铁自己琢磨该改变战术了。啥事心里都惦记着刘亦菲。这是给刘亦菲留的。
一飞没找到，但尔滨的热情暖人心，就连尔滨的果品之光飞鹤也暖到咱心坎了。飞鹤的2小时生态圈，从挤奶到加工只需要2小时，奶粉品质优先，63年零事故，用前沿科技为聪明宝宝添益。飞鹤真是给尔滨上大分了。我们在哈尔滨待了2天，张拿铁一直没有放弃找他的刘亦菲，但是我们马上就要离开了。我们吃着这尔滨的最后一顿饭，张拿铁知道遇见刘亦菲的希望越来越渺茫了。吃饭的时候，张拿铁吃鱼一个不小心把嗓子给卡了，突然间就开始一顿咳嗽。我说别的招都不一定好使，赶紧去医院吧。幸好楼下就诊所，到了那儿就要给他架台上。张拿铁回头跟我说：“妈妈，我不会哭的，我会很勇敢。”然后让我把他拔刺这过程，他有多勇敢多爷们儿给他录下来。啊，这是我很大很大。哎，哇，太厉害了！还疼吗？不疼。结果下了手术台，回到餐桌，人张拿铁第一句话是：“刚才那视频给刘亦菲看一下，给刘亦菲看一下。”我们全家都对不起张拿铁。现在我跟他说话，他是这样的：“我爱你。”我的公公婆婆从加拿大来了之后啊，俺家太闹了。我昨天呢就使了个坏，我跟我同事说，一会儿啊，你约俺家这3个老外去玩密室逃脱。就俺家这仨人的汉语水平，那可以说是3个臭皮匠顶个臭皮匠了。一旦进去，1天都出不来，我就可以清闲1天。我同事说没问题，姐，给他们关进去。结果下午1点，我同事给我打电话说，姐，我接到他们了，但是现在计划发生了一点意外。你家这3老外发现中国的密室逃脱，他居然讲中文，去张拿铁的幼儿园把张拿铁给接出来了，给他们当翻译。现在这个臭皮匠组合还非常有信心的。臭皮匠组合是这样分工的：布莱恩经常玩密室，提供经验；大胖媳妇儿博士提供智商；温迪常年抠门，提供细心；张拿铁加拿大叛徒提供中文。他们把张拿铁的存在珍视为加拿大人的汉语桥，他们认为他们这个组合简直天衣无缝，绝对能打破这个密室的通关记录。这4个人兴高采烈地来到了密室逃脱，在第一个线索这里发现了第一个问题：张拿铁这个汉语桥他不识字儿。那得是什么？那是真的呀，是什么？我哪知道啊？ Do you know what that says? 我是中国人，但是我不认这，不认这。紧接着又出现了第2个问题：张拿铁这个汉语桥他还不会翻译，桥的意思是连接，而张拿铁他只能说是一个汉语的断桥。 It equals one and that racist. There was another one. 妈妈，掰这个，掰这个，拜拜。 No, bye-bye. I'm here. This one didn't even move. It didn't even move. It only. 广播一说话提供线索，所有人都看汉语桥。希望对你们有所帮助。 What did they just say? 都看我干啥呀？按照顺序重新装填蓄电池。都瞅我干啥呀？张拿铁他说什么？我知道他说啥，我不知道咋跟你说。密室逃脱的工作人员也很担心，因为按照这个速度，他们有可能因为缺氧死在里边。张拿铁一直在求救。这些老外不认字儿。喂，这些人都不识字儿。怎么办？你回答。 4, 2, 3. 你好，我叫老外已经玩头发了，请帮帮我。你好，我饿了。他们彻底被困在了这里。张拿铁这脑袋嗡嗡的，他跟我同事说：“我要给我妈打电话，让她把我救出去。”我看着还是心软了，我就出发去接他们了。这天阳光还挺足，不能光顾着美，防晒可不能忘。我最近很爱用修丽可防晒小银伞，护肤最后一步，轻轻一涂，美白防晒2手抓，一整天咋折腾都不担心，不用补。最近跟他们频繁外出，用它不但没晒黑，还白了。我接到张拿铁的时候，他是这样质问我的：为什么把我和3个外国人关到这里面？为什么呢？但这还是真记仇。回到家了，都过好几个小时了，我寻气消了。我说张拿铁，别生气了，妈不给你救出来了。凭啥让我去？都吵我，都吵我。